到来位，你在度俩讲乖哟。我要。啊，那讲啊，要到哪你就要答啊要，这样子会吗？会吗？会哈。好，5号、8号出来。好，我们来看咯。奶牛到哪位？奶牛，唱么？啊要到哪位？他都没有。来，两只同学，按一下，好嘞。兔儿到哪位？耶，鸟儿到哪位？有动厉害吗？好。日号係哪嘅？日號1號，好嘞。好。龍兒到哪位？鸟兒到哪位？哇，大家是按厉害，一下請小朋友企起來，在那手手走開。好，我哋下 B 哦，我講阿伯，你是拿出嘴來，來阿伯，阿伯，乖呀。匆匆趕你過來，兔兒，還冇聽到講緊你，兔兒，你係乜㗎？龍兒，你係乜㗎？奶牛，這個是什麼？鳥兒，哇！一下欣賞美念咯，小朋友來表演好嗎？小朋友來表演好嗎？好，來，大家抬槓同下，這個是什麼？啊？好，再說一次。奶牛。跳行呢都要罰圖嗎？講就。啊，我問什麼？我說跳行呢都要罰圖嗎？你們剛剛有畫圖嗎？講就。那群小朋友畫圖好嗎？來，你係哪一塊呢？你係唐愛，你係林心如畫很好，好看嗎？星雲的阿伯在哪裡？水裡面，對不對？水地個秋水，對不對？這是星雲畫嘅哦。你做咧看拍沙畫嘅哦。你係哪邊畫咧？你係洪榮浩畫嘅。洪榮浩畫阿伯咧看。哇！佢畫9張阿伯，2張阿伯。有懂得印象嗎？有好可愛嗎？有要怎麼說？有。好，我們走來看哦。你係哪個？陳品義畫嘅。你睇陳品義畫阿伯。哇！佢能畫9張阿伯，2張阿伯，對不對？很想看配音畫嗎？還要看別人畫的嗎？來，我們來看看哈，這個是江元林畫的。江元林畫阿伯到草原上頭，錯嗎？有動聽嗎？你係陳立堂畫的。陳立堂阿伯望住秋水，對不對？今日
睇價錢要8